黑色轿车的逃灾倒在马路中央，车头撞毁，钣金一大块脱落。穿着黑衣的驾驶赤着脚查看车况，一脸惊魂未定。啊，来，现在来，我找人开车。你手有喝酒啊？你手有伤着是吧？对啊。警方救护车赶到现场处理，驾驶虽然有受伤，但他拒绝送医。对，拿手机好，我拿手机不小心是，他是撞到那个安全岛。32岁潘姓驾驶说，清晨6:40，他刚从酒店下班准备回家，在经过中明南路53街口附近，他的手机突然响起，他为了接手机才会发生意外。因当时他车内的手机有响铃，他接听电话的时候不慎碰撞中明南路内侧安全岛行道树。轿车撞上安全岛，180度的翻覆，车上物品散落，一片狼藉。轿车就这样横在内线车道，造成部分回堵。初步调查，潘姓男子并未酒驾，可能是因为从酒店下班有些劳累，加上接手机分心，才会失控翻车。幸好人没事，也没有波及其他车辆。记者陈广瑞、龚玉德、詹景成，台中采访报道。